欢迎收看金牌特派。桃园八德是当地面积最小的行政区，旧名八块厝。相传是清朝乾隆年间有八户人家来开垦，每个姓各盖一间房子而得名。如今的八德区有51里，20多万的人口，是一个有多元文化色彩的城市。不过，在2016年，这里却发生了一起骇人听闻的灵性望族灭门血案。我刚刚才接到办公室的电话，凶险是以斧头那个砍杀那个死者，死者的致命伤都在头部。时间回到2016年3月7号晚上接近9点，桃园八德广兴派出所来了2名神色慌张的人，身上都带伤。其中年轻人大喊：“家人全死了，刚刚还有人在追杀我！”警方立即动员前往现场。死者儿子赶紧跑到附近姑丈家求救，两人回到屋内，恰巧遇到凶嫌，遭到攻击，受到轻伤。2名伤者忍着疼痛逃离现场，负伤报案。警方赶到时，发现4人沉尸民宅客厅。命案现场是一栋2层楼的透天厝，住在这里的是林姓一家人，分别是爸爸55岁，前青商会的会长，也是当地的大地主；妈妈48岁，在派出所当志工；女儿29岁。白领上班族，儿子25岁，在外地念书。结果这家人3死1伤，只有儿子逃过一劫。凶案现场，夫妇俩倒在2楼客厅，脸部全毁；大女儿则在浴室被发现，脸部也伤得无法辨认，衣服裤子还被掀开。这一幕让发现尸体的儿子无法接受。刚刚不是说这一户人家3死1伤吗？不过现场居然还有第4位死者，让所有人都大吃一惊啊！竟然就是追杀儿子的凶手，28岁的林哲农。更让警方惊讶的是，凶手啊不是陌生人，和死者是亲戚，他要叫死者大伯、大伯母和堂姐，而且就住在死者家的对面。凶手为什么要对自己的亲戚下毒手？奇怪的是，前一刻还在追杀人，怎么才几分钟之后凶手就死在现场？太诡异了。命案发生之后，邻居你一言我一句，说侄子砍杀大伯父一家人就是争家产，引发杀机。土地是很多的，对吗？没多少啦，几千平而已啦，没说太多啦。老人要搬啦，他搬去本家的人是本家少数。警方调查，林家在当地是望族，家族世代都在桃园八德务农，因为耕者有其田的政策，分到的土地也都留下来，就变成了大地主。没有想到交棒给第二代，亲兄弟分家。凶嫌林哲农的父亲他是弟弟，和大哥因为2亿主产的分配争议缠讼多年，4度对簿公堂。原来两兄弟继承的土地临近大南都市计划区，将近2000坪，市价高达2亿。但是弟弟这一家不满大哥将热闹街道上面的土地全都过户到自己的名下，只留下一些小巷弄内比较不值钱的土地给弟弟，两家人从此反目。从地图上来看，框起来的这一块地上面有好几10间的铁皮工厂和店面，结果靠外围的店家几乎都是归大伯所有，每个月的租金收入达30万以上。而凶嫌的父亲分到的都是巷弄内的土地工厂，租金收入只有10几万。不仅仅是土地的价值不一样，租金收入更是相差1倍以上。这边租10几年了，啊，是一开始都对他哥哥啊。就差不多4万块左右吧。这边吗？对啊，巷子底的哈，可能比较少。哥这边分配到的地也有4、5间嘛，对不对？那我们不清楚，这个不清楚啊。这个只知道他两兄弟土地很多嘛。我们给他出的。凶嫌林哲农28岁，身高180公分，体重超过了100公斤。原本担任保全，离职之后从事了汽车美容。在邻居的眼中，他是一个个性木讷的老实人。下班之后他就窝在家里面打电动，平常很少跟别人互动。这一次犯下了灭门血案，让邻居相当惊讶。
林家兄弟虽然分家，但是两家只有一街之隔。大伯父家住的是上百坪透天豪宅，而弟弟这一家只是用铁皮屋搭建的小房子。两兄弟因为财产分配不均，早就失和。没有想到弟弟住家的土地，居然也是大哥的。曾经有一次，大哥说要收回土地，要弟弟这一家搬走，或许只是一句气话，但是听者有意，尤其是林哲农早就不满家产分配不均，大伯占尽了便宜，现在居然连住的地方都要被收回，这股气说什么也咽不下，成了灭门血案的最后引爆点。3月6号晚上10点，林哲农闯进了大伯家，当时客厅只有伯父和伯母，他用150公分长的斧头直接砍杀，伯父身中了18刀，伯母被砍了23刀，伤势集中在头部，脸被砍得几乎无法辨识，当场死亡。而堂姐当晚是参加了同学会，原本逃过一劫，不过林哲农在行凶之后，他却没有逃走，而是静静等着晚归的堂姐。后来不仅被砍杀多达60刀，连小拇指都被砍断。从地上的血痕迹研判，凶嫌最后是拖着堂姐进到浴室杀害，还有清洗血迹的痕迹。凶嫌杀了3人，还翻箱倒柜，故布疑阵，企图导向是强盗杀人的方向。隔天早上，妈妈打电话问他去哪里了，他还冷静地说是跟朋友泡温泉，半湿到7号的晚上，因为肚子饿了，又若无其事回家吃饭。也有回到家里，哦，那个时间不长，但是没有异状。另一边，因为姐姐隔天没上班，公司察觉有异，通知死者的弟弟。他打电话回家，打手机都联络不到人，担心出事。晚上回到家，一发现命案，哭着向住在附近的姑丈求救。这个时候，人在对面的凶嫌听到了哭声，立刻尾随姑丈进入屋内。他跟我一起上去的，他是跟你一起上去的。对，我不知道，他是我亲戚，我怎么知道？他是假装没发生什么事情，对对对对对对。攻击没有成功，两人立刻的往楼下逃，凶嫌在后追赶。这个时候发生了变故，凶手林哲农竟然死在现场。警方根据肌证来研判，怀疑呢他是踩空滚下楼梯倒地猝死。验尸之后也证实，林哲农全身多处骨折，颈部断裂，头骨粉碎，引发颅内出血死亡。凶手死得太突然，邻居议论纷纷，认为这是死者冤魂不散，向凶嫌索命啊。另外，透天厝成了凶宅，半夜常常出现怪声。最后依照师父的建议，拆屋晒地，也就是拆掉了凶宅，让阳光曝晒土地，扫除阴霾之气。凶宅可以拆，但是亲情怎么拆？从争家产演变成为灭门血案，最后凶手还摔死在现场。种种的不幸也成为这个家族难以抹灭的伤痕。你的看法又是什么？欢迎留言告诉我们，记得订阅台湾大搜索频道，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我是金牌特派，下次见。大家好，我是主播张若愚。你知道肌肤年龄可以自己决定吗？25岁之后，胶原蛋白流失速度将大于生成速度。想要北泡泡的 QQ 脸，吃的保养最重要。皮肤好，人不老，真正的美丽来自于内在。实际研德国专利胶原蛋白生态，快点购，全台独家贩售。德国专利原料进口，成分天然，零添加。平均分子量2000奥尔顿，小分子好吸收，重金属西药检验 SGS 检测全过关，品质安全有保障。一天一包 Verisol 女神专用胶原蛋白，无论你是想维持肌肤 Q 弹，甚至产后补充，都十分推荐。在这里想告诉大家，这不是药，保养习惯就要从现在开始。90天青春有感计划，拥有弹性美肌，超级 easy。输入推荐代码，还可以享有更多的额外优惠折扣哦。